的设定好像。大家好，我是那个太阳化合物的提案人 HD3， 然后我曾经在318到，如果不想听的人可以直接上那个 HeadPad 上，然后搜寻太阳化合物的话，你可以看到我的共鸣。然后我在318到那个礼拜去跑去在路上唱歌，就看我们两个光的这一首曲子，然后后来就在七老公办。那重要是这样，就是说我直接切题了，就是说大家都知道。有些新闻是不能看的，那如果你看了，你就会看到一个奇怪的东西。然后重点是，如果你不看假新闻，就没事了嘛。有些看起来好像立场一致的新闻台，其实他们在报道一些特定议题的时候，也是会招金的。那现在我们的台湾新闻媒体有这几个现象：第一个是假的，第二个就是偏要钱的，第三个就是只看 PV 的，只看 page view 的。所以你如果不是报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你就是报人家的。三体嘛，就尸体裸体下的。那所以我们的地理是，这个是大家在讲的。我们的地理是历史，我们地理是神话。其实我们的连续剧是新闻，我们的新闻就是闹剧。好，所以我们我主要讲的事情是这样。那个我们从这个学运发现说，第一首是现场，第二首是 PED， 第三首是 Facebook。一直到你看到那个 SNG 的时候，已经有点变了。然后再看到隔天的新闻，就是一个平行世界。那我们想要解决这个问题啊，大家知道这个新闻吗？就是跑去决定找一个不存在的人。然后重点是你看这些新闻，你看不到很多东西，你看不到直播，你看不到公听会，你看不到。昨天有去那个蔡明贵教授那个洋葱点了吗？昨天公投盟在那个立法院前面，蔡明贵教授接受很多提问，然后讲了很多反而是跟台独的议题。那这个就是新闻不会报。但是很重要，因为很多对于台独的论述，对于台独论述，其实从那几个共同网里面拿出了非常扎实的依据。所以重点是我要用像太阳网在消除这个资讯落差，我要把网络看到的画面带到看电视的人的眼睛里面。所以我想要提出一个电视盒，然后它要提供给看电视大于看 Facebook 的人。然后呢，还要只要有这个 channel， 就会有 content， 那 content 就会有维护人员。然后剩下的东西在供给上面都有，那这是一个世界无敌大的黑洞，因为光是我要用什么盒子进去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。但是我们希望做到这件事情以后呢，可以重新定义新闻媒体。那如果有兴趣的人，我们在这个是地图，我们在那边，我跟喵斯在那个位置，那欢迎来找我们，谢谢大家。好，那谢谢HD3。